财团法人彰化县私立微群公益慈善事业基金会23日在彰化县私立微群老人长期照顾中心举办月圆人团圆，月饼传爱过中秋，关怀独居老人暨节能减碳宣导活动。副总统吴敦义、彰化县长卓伯源、县议员叶丽娟、微群老人长期照顾中心董事长林亮辉等贵宾一同关怀现场的长辈，也提前祝贺中秋佳节快乐。今天中岛今天就好诶，哦，你看咱不但住在微群的老人家在这里，所以祝福大家风调雨顺、国泰民安，祝大家健康。谢谢，谢谢，中秋节快乐，天天快乐，谢谢。在中秋节前夕啊，来拜访我们的独居老人啊，以及在安养中心的老人啊，陪着他们的眷属啊，一起欢度佳节哈。那我们现场呢，也举办了很有意义的做月饼的活动啊。那每逢佳节倍思亲呐，这些老人家都是我们自己亲爱的家人。那我们希望呢，在中秋节的前夕啊，让他们感觉到社会的温暖啊，政府的关心。那最特别的是，我们中秋节呢是一个很重要的节日啊，我们呼吁大家在中秋节的时候一定要抽空回家探望我们的长辈或者是打个电话问候让我们这个社会更和谐、更温暖、更有人情味。也祝福大家中秋佳节快乐。今天呢，我们就是邀请到大庆三公的学生，那来制作月饼，那我们送给我们彰化石乡镇的附近的独居老人。活动中，大庆商工餐饮科师生带领现场贵宾一同做月饼，也由副总统、县长与与会贵宾一同发送月饼给在场的长辈们享用，提前欢度中秋。以这个中秋节的前夕哈，微群老人养护中心哈再用心把这个独居老人阿嘎因地来电收容的这些老人哈的一个制作月饼的活动哈，承蒙咱的卓县长嘛足关心的，嘛请您来这个这时段安排恭喜，咱的副总统哈嘛条条来到咱永靖乡来给咱这独居老人跟微群来电的这养护老人哈，来给祝他们中秋节愉快啊，照顾独居老人呐。把我们县内的一些老人独居老人再来到他的微群公司这边办一个中秋喜宴让他们大家在这边聚一聚，而且共享我们中秋的佳节哈。就是大庆商工安排那个餐饮科跟美容科，我说我事先都已经把学生就是已经有都先训练好，好，因为在课程上的时候已经他们都很熟练他们也很高兴。好再来就是说他们也很乐意的来为老人服务老人家也都很高兴这样子所以是餐饮科是做中秋月饼的部分。好，那美容科的部分的话是有我们学生下去帮老人直接跟他们接触就按摩的动作所以说老人家也很高兴，我们小朋友也做得很高兴这样子。微群结合大庆等志工资源，除做月饼传达佳节温情，也帮长辈们按摩，让长期照顾中心与独居老人们感到社会的温暖。公益频道林俊明、永靖采访报道。